你不买，我不买，市场还能降200。刺激！兄弟们，你们的算盘也是落空了呀，都想着你不买，我不买，市场还能降200。这2天呢，市场也是开始有点微微涨价了。你像我今天拿的13 Pro Max 国行256G 的，前2天还是3600到3700，今天就要3700到3800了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机器的成色啊，边框、屏幕。其实这台机器不算特别亮，但是档口老板也是按亮机的价格给我们的，因为这个13 Pro Max 的电池还有87，你像13 Pro Max 这个20年出的旗舰机，现在电池还有87，已经算是高电了。档口老板呢也没有加钱给我们呀，因为它这个成色呢不是特别漂亮。这台机器呢，我们是在市场上以3750的一个价格给这位大哥拿下来的。然后想买机器的，最近呢劝你们就不要再观望了，因为要快过年了嘛。过年前的话，这个价格呢基本上是不会降了，只会再涨。年前的这样的价格会涨得比较高，所以想在年前用上新手机的哈，最近呢都可以下单了。在阿斌这里下单的话，阿斌呢都是只收2张的一个挑机费，然后送壳膜盒子快充质保90天。